看它的这个根呢、啊，已经长这么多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就浇水已经不好浇了，换盆也不想换，因为它这个盆子刚好是它的尺寸的。那长起来根也不要长太多，因为上面不多。我想放这里头，那就倒一些水吧。好嘞，倒完水之后，这就把它放在这里头就行了。看着了吗？佛事通泉草已经开花了，朋友们看看漂不漂亮，是不是很好看，每一朵花都长得那么可爱。然后呢，它的花苞还有很多没开呢，还要过一段时间吧全都会开了的。我一直把它放在水里，哎，这边有虫子了，不过没关系，等一下我把它捏下去，捏掉它。好嘞，像这样一盆就这样种，它也不会掉下来，看到没有？这样放着它，哎呦，掉下来了，还不会掉下来。其实可以直接这样放也可以的，不过还是算了，直接那样放的话水怕太多了。我们就再把它放回去吧，这样放着的话看不到花。我给朋友们。这样放，侧着放，展示一下。我们来转一圈吧，看一下有多漂亮。每一颗花箭都朝着太阳的方向，是不是很好看？大家看一看，我只有水培两瓶佛事通泉草，完全都成功了，而且非常非常的漂亮。好，喜欢水培的朋友们，想要懒人法的朋友们，可以像我这样做。漂亮的野花送给大家，爱你们哟，祝你们健康，平平安安的。我们下次再会了。